我们现在请的是铁路左级机械我们的满分状元李清信先生。各位顶完的体系，还有许博士，还有各位伙伴战友们，大家好，老师们大家好。我很荣幸有这个机会在这个讲坛上面。那我要分享的经验，其实我最大的感想，其实是很佩服顶完这个体系。怎么说呢？因为我的背景很奇怪，我是学生物的，所以没有机械与法律相关的任何经验。再来，铁路左级机械我从来没有考过，所以也没有相关的任何的经验。其三，我不是全职考生，我白天还要上班，所以我的时间也非常少。那在这种有限的资源情况下，那我要怎么样从各个这么多高手中脱颖而出？其实我着重是效率。那怎么样去实现这个效率呢？其实就是一句老话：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那么这个利器又是什么呢？那我个人的理解就是一个优良的补习体系。那这个优良补习班有那么多，我要怎么去挑呢？我为什么选择上鼎文这个体系？其实我在一开始在选的补习班的时候，有2个字的、3个字的名字的补习班，我通通都有去准备过了。那我们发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是说很多补习班一个空间都很大，大家都可以比大，可是柜台的服务人员顶多1个2个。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学员有那么多，考生有那么多，就算服务人员再认真的去服务，可是平均可以分配每个服务的每个学员的那个时间就很有限，所以到时候就会造成服务品质不佳，这不是那个服务人员的问题，而是资源分配的问题。所以到后来我到鼎文之后，给我第一感想很特别，一个空间虽然比不上他们，可是服务人至少随时有4、5个人以上在临柜待命。那么即使在午休时间，至少还有2个人在临柜待命。那这一想马上就会知道，这家那个我们这个鼎文这家补习班绝对不是成本考量的为第一优先的那个补习班，而是真的以服务至上为优先的。那么在这边大家也要借这个机会跟那个鼎文服务人员，虽然我真的不知道你们的名字，因为我那时候在跟老师的讲义还有老师的上课内容谈恋爱，情人眼中晒不下一滴沙子嘛，所以我认不得你们的名字，可是你们的服务我点滴在心里，感谢你们。这是第一点。那再来其次那个师资的问题，这个是当然是让我觉得非常惊艳，另外非常大的亮点。那我刚才说过，我没有任何相关的背景。那我的400分里面有200分是那个李毅老师，那我再提一下李毅老师，他怎么样拉拔我这个完全大外行的？那我记得第一堂课下课的第一堂课，我跑去找老师问一个很大外行的问题。那种问题的水准就好像，上完一科数学课，然后下课老师问说，老师你刚刚讲1+1等于2啊，那为什么1+1就会等于这个2？这种很奇怪、很白痴的问题。那时候老师给我的反应相当的让我印象深刻，就是他花了5分钟，用3种不同的解释方式来说明给我听。可是因为我那时程度太低了，我还是听不懂。那老师那个脸上的表情是着急、惊慌，又很内疚。为什么？他很想把他的功力灌给我，可是我就是收不到。可是那个表情，我永远深刻在心里。所以在那次问题问答里面，奠定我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动作，就是接下来我很敢放心的问那老师可以遇到那白痴的问题。但老师的反应给我的回馈，就是让我很敢去问这些东西。然后慢慢从老师的反应里面，我可以很清楚知道我的功力开始慢慢提升了。这是第一点。那第二点有关于，因为我在听手机叫我讲感言的时候，都有人要我提，一定要写为什么我可以拿满分。那这个其实有另外关键，就是我跟大家那个准备方法其实没有什么其他的太大差别。那你说要真的硬要有什么小差别的话，其实我还有在 email 跟老师联络。那我会问问题，在考前2个月的时候，我那时候也很惊慌、很紧张，我觉得我跟不上大家，所以我到处去找找题目来练习。那在练习的过程中，那我一定会有一道不会的，那我就去问老师。那李毅老师回答了几次以后，他忍不住以很委婉的方式提醒我说：“你读偏了。”没错，这些都是范围内，可是不会考或者考出来的几率很低的，你不用在剩下这2个月里花时间。那我听信了老师的那个想法，于是接下来我重新回归讲义，我只看讲义，
我只写顶文套书，然后重新复习老师的上课内容，就这3点而已。光这3点就让我达到从一个大外行拿到现在的成绩，这是不争的事实。所以李老师，谢谢你，虽然你不在场，可是我一定要感谢你一下。好，再来我一定要提的是廖正老师，公民我一样没有读过，那我怎么样去准备这公民呢？其实廖正老师他的上课方法非常的特别，他只抓重点，他的打根基方式就是很简单，一棵大树只要把骨干、根还有组织都全部都打底好了之后，剩下的枝叶随便怎么长都可以长得很漂亮，这是他的教学方式，让我抓到这个精华，所以我就可以一样很简单，随着他的讲义，还有随着他的上课内容去跟上进度就好了。那么我一提到廖正老师，我就要提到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有一次我在问廖正老师问题，那时候因为排队排得很长，那我的问题我也很清楚，绝对不是2、3句话可以解决的。那廖正老师就跟我讲说，好，你下一次上课我再解释给你听。好，然后我说 OK 没问题。结果下一次上课，因为我是面授，我不是函授的。那到下个礼拜的时候，刚好家里有事，我没有办法上课。那后来我要补课的时候，老师没有讲这个东西，怎么回事？结果又到下个礼拜我要去上课了。好，那我们那个面授那一班有100多个人。那我就看到我坐下来没多久，廖老师走啊就走到我旁边来。同学，你之前问的答案，等一下我上课会画图给你看。好，你好好听。一个老师这么重视学生的提问，那么可以了解这个老师所教学品质非常的高。那也就是因为这样，我更信服他的理念。我还是一样，只读他讲义，跟上他讲义进度，然后读顶文套书，就这样3个动作。廖老师不在嘛？他说没有满分要揍他，要揍我。我错一题，请打小力一点。是。我要坐哪里？对，真的谢谢廖正老师，你太厉害了。对，然后那其他的真的要感谢的人真的太多了，那我只好借这个机会感谢整个顶文这个体系，然后感谢，所以让我有这个机会，谢谢大家，谢谢。这让我想到我那个考满分的时候是小学的时候啊，真的是还蛮厉害的。